50几块钱就到手南极人他们家足足7片大扇叶的遥控落地大风扇，这要不是我收到手，我是真的不敢相信，真的是巨划算。放心啊，你就别嫌它便宜，担心品质问题啊，人家这个可是足足8档风速的，柔风、标准风、强劲风随意调节，关键是人家不仅可以按键控制，还可以遥控控制的。平时半夜起来调节风速啊，真的是好麻烦啊，现在遥控在手上真的是方便多了。其实7片大扇叶的就能把风切得很细，可以定时，可以摇头，也能上下调节，真的是做到广角送风。优质纯铜电机就很耐用，低音降噪款的，平时吹着学习啊、睡觉啊都不打扰的，紧凑。50几块钱就收到了一台这么大的落地风扇，说实话，收到手我都看傻了。液晶显示屏，左右摇头定时，一个功能都没有落下，还带一个智能遥控，懒得动荡的时候躺着就能控制，多爽啊！足足7片扇叶，能把风切得又细又柔，一点儿也不会冲。开到8档，风呼呼的，凑近了也听不到很大的噪音。说实在的，颜值可比那种老式的好看太多了，干干净净的白色，摆家里多好看啊！50几块，你们都赶紧来抢南极人空气循环扇，收到手不是小小一台的，升级了7片仿生扇叶，8个档位调节自然风、强劲风，广角大面积送风，有预约定时功能，可以躺着遥控控制，不用起身，很方便。关键是低噪音，睡觉开到最大风都不会被打扰。网罩还做了加厚加密升级，更安全，家里有宝宝都可以放心用。你们刷到还能拍的，抓紧薅！姐，你前2天抢那个电风扇多少钱？99啊！哎呀妈呀，你真冤大头了！你看我50来块钱，咱们认准风扇啊，就要整这种7个叶的，而且啊，它这个风就风力特别的大，是带这种定时啊风速的，然后最高是能到9档的。平时你懒的时候，它带一个遥控器，咱就可以直接遥控了。这个地方啊，都是可以带转头的，所以你家里边有多少人啊，都是能用得上的。你看这风扇这大底座没特别的大，就咱家里边你有孩子啊，他平时就是办课的，他不按手给弄倒了。你看这个风扇啊，它现在在自然风下呜呜的转，它没有这个杂音，它特别安静。所以说你家里边又怕吹空调的，又嫌风扇有杂音的，这个南极人啊，真的是非常值得咱家购买的。主要现在这个价格特合适，50来块钱，你这还要啥自行车啊？你就趁着合适的时候，客厅你整上一台，卧室你整上一台，这一夏天啊，咋用不心疼啊？我是真没有想到，我就50几块钱呢，就买到了一个这个落地大风扇，质量居然还这么的好，而且呢还是南极人大品牌的，而且呢它这个尺寸呢也给咱们做的很大，它的高度呢是有1.18米的，就你们看哈，这个底盘呢也是特别的稳固的，而且呢它这个呢是升级的一个7叶扇叶的哈，就这个从微风到强风呢8档风速随意调节的，就连这个定时功能都是有的。关键呢它这个是一个低噪音的一个设计的，学习、办公、睡觉啊，咱们开着呢都是不影响的。而且呢它这个呢就算你开一整晚，这个电机呢都是不会发烫的。就这个价格呢能买到这么大，而且呢还带遥控的一个风扇，真的感觉赚到了。哎，这个风扇前2天我才买了一台。你花多少钱买的？100多啊！妈冤大头，就我这个可是南极人大品牌，可遥控可定时的7叶落地大风扇。这大热天还得是这种7叶片的风扇啊，风力不仅比3叶、4叶片的要更大，又柔和又细腻。像这种带遥控器的嘛，就特别适合我这种懒人啊，不管你是坐在沙发上还是躺在床上，都不用起身了，直接滴一下就可以了。8档风速可以调节，而且还有定时功能啊，到点就直接关掉了。就连它上面这个网罩做的都是升级加密款的，尤其像家里有小朋友嘛，也不用担心会夹到手。尤其像家里有老人孩子嘛，吹不了空调，但是又怕热怕吵的，你就用这种降噪的，你听听看啊，基本上我现在开到最大档8档啊，都是没有什么声音的，就不管是放在家里用还是办公室用啊，都不会影响工作和休息。南极人的这一款，它是可以调节风速，彩屏可以当一个小夜灯，并且它是可以定时的，晚上睡觉一定会用到的功能。给你们看一下它这个扇叶大小，这个是有7片，整个是加长的，它是可以吹3、4个人的，并且它整个拿在手上是很有重量感的。这你听它真的特别轻。现在是几档风？1档风，2档，3档，4档，5档，6档，到6档、7档、8档。才会有那么一点点的声音。你看它这个底盘都是有大很大一圈，如果说家里有老人小孩的，还是选这种更安全。包括这个扇叶都是加密的，手指是塞不进去的。